体重超5斤的毒蟾蜍在澳洲泛滥至15亿只，毒贩鳄鱼还能吃蛇。神奇的澳洲，除了人，又有物种泛滥了。外来物种在澳洲泛滥的新闻，我们屡见不鲜。它们似乎每年都在跟不同的泛滥物种做斗争，而这次泛滥可是蟾蜍中的巨无霸——海蟾蜍。事情还要从上世纪20、30年代说起。那时澳洲的甘蔗地泛滥了一种叫甘蔗起草的甲虫，严重危害甘蔗的生长。听闻海蟾蜍在北美消灭这种甲虫有2把刷子，便从波多黎地区引进了海蟾蜍。但澳洲似乎逃不过物种泛滥的魔咒，海蟾蜍不仅没有解决甲虫问题，还在这野生动物的天堂里快速繁殖。当大家反应过来时，为时已晚。海蟾蜍在澳洲泛滥至15亿只，且战斗力属实惊人，不仅能够毒贩鳄鱼，还翻身做主人，把曾经的天敌蛇都吃掉了。我们今天就来看看海蟾蜍到底有多强。海蟾蜍因为爱吃甘蔗的害虫，又被叫做甘蔗蟾蜍，又因为体型巨大，被称为巨型海蟾蜍。每只海蟾蜍体长能长到150毫米左右，体重可5斤多，是地球上体型最大的蟾蜍。跟大多数蟾蜍一样，海蟾蜍体表有深色的斑点，和眼睛背后2块跟硬币大小般凸起的毒腺。这些毒腺在海蟾蜍恼火的时候，能够喷出少量的毒液，这些毒液里含有蟾毒色胺，也被称为冰毒、海洛因，影响中枢神经，使得受害者产生幻觉。海蟾蜍还能吸入大量的空气，令肺部膨胀，让自己的体型瞬间增加数倍，以此虚张声势地吓跑对手。狡猾的海蟾蜍靠着一身本领，来到澳洲之后，丝毫没有将自己当作外人。他们看不起甘蔗害虫那如苍蝇般的肉，而是将毒手伸向其他动物。当地的老鼠、蜥蜴，甚至是蛇都难逃厄运。海蟾蜍巨大的体型丝毫不惧怕阴险的蛇，遇到蛇类就先用毒液迷惑，再用舌头卷起塞进嘴巴，就像吃辣条一般吃掉蛇。海蟾蜍可不只是欺负比自己体型小的动物，在澳洲不计其数的袋鼠、巨蜥以及淡水鳄鱼都因为误食海蟾蜍而死。海蟾蜍就算是付出自己的生命，也要跟他们同归于尽。海蟾蜍也成为澳洲的宿命蝉，所到之处都伴随着死亡。最让澳洲人头疼的是，澳洲的气候环境似乎都在为海蟾蜍量身打造一般。他们的领地从野外的甘蔗地一直扩张到了居民区，同时祸害到了澳洲人的底线——宠物狗身上。在人类都对海蟾蜍避而远之的时候，他们的宠物狗却成为了海蟾蜍的粉丝。这是怎么一回事？前面就提到，海蟾蜍分泌出来的毒液有致幻的成分，宠物狗们没有被这些毒液毒死，而是成为了瘾君子。在尝过一次之后，就开始无法控制自己，每天都要寻找海蟾蜍，就像猫喜欢闻猫薄荷一样。但是摄入过多，狗会出现摇头、呕吐，得老年痴呆，记不住自己的主人，严重的时候会出现心律失常，甚至死亡。因此，澳洲专门开设了宠物狗戒毒项目，为的就是戒掉宠物狗的海蟾蜍之瘾，收费还不低，一次高达1000美元。若是难伺候的名贵犬种，价格费用还会翻倍。澳洲目前保守估计，海蟾蜍已经泛滥至15亿只海蟾蜍，形势十分不容乐观，给当地造成了很大的影响。无论是为了出于保护自己的狗子，还是保护生态平衡，澳洲人民为了消灭海蟾蜍，可谓是穷尽手段。从自发组织晚上亲自围捕，到用药毒杀，对海蟾蜍们都无济于事。现在又有人提出要引进海蟾蜍的克星食肉蚂蚁，政府却担心又再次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，上演引狼入室的戏码而拒绝了。如今他们又该如何解决海蟾蜍泛滥问题呢？